鞋子线下它不可能出现这样的一个价格，你这样的话我回去都没法跟老板交代了。你这哪有卖这么？这样听好了，先别慌上啊！我觉得这还不够爆你啊，我再看看行不行？你听着，给我拿那个玻璃瓶子和锤子过来啊！没问题。你别说话了啊！拿过来，什么没问题没问题？那看着啊，老铁们啊，这是不是玻璃？有没有问题得看了才知道，没毛病吧？这比那个钉子玻璃多了吧？没毛病吧？先别慌上啊！如果拿一只鞋子哟。浩哥，谁没事这么踩玻璃啊？我没事我就踩玻璃玩啊！我去！来过来，我操，牛不牛逼？给不给你？是不是好鞋子？现在知道什么叫做橡胶防滑大底了吧？现在知道了吗？再给我加500单，能不能加？299，浩哥。什么玩意儿？299，你这个价格他门店他没法卖，你这样我怎么卖啊？我没法卖，浩哥。耗子真勇敢，不是我勇敢，老铁们，是这样的，我说了，任何东西吃的我先吃，用的我先用，穿的我先穿，我自己都不敢试，我不会卖给你们，没毛病吧？对老铁们每一分钱每一毛钱负责，对我自己负责。什么299？99，我说了99就99，加多少单？加多少单？真的，咱们这个加多少单？99加。我没法跟老板交代，浩哥。加单99加多少？那加50单吧，最后50单行吗？你来玩呢？50单。浩哥，这个鞋子你看它的工艺，它不是说这个，你外边你买再加。浩哥。多了我不要，这样我也不说500，你也别说50。折个中250不好听，没毛病吧？288单，多一单我不要。3，待会儿我给你老板打电话。2、1，上车。男女同款，能看到吗？喜欢哪个色儿拍哪个色儿啊！那我教老铁们怎么拍，来看好了，这是我的直播界面，能看到吗？最后288单，点开小黄车1号链接。耗子专属金耐克运动鞋，能看到吗，兄弟们？这双鞋特别颜值特别高，特别好看。点开去抢购啊，兄弟们！填写好地址，白黑色，耗子脚上穿的白黑色，能看到吗？好不好看？颜值高不高？好不好看？帅不帅？你就说这鞋你穿出去，你当做500的品质去穿，能听懂吗？实体店得卖400、500，老铁们。今天我让你99就买到了，能听懂吗？值不值？任何一个品牌能在市面上活30年是有它的道理的，没毛病吧？能听懂吗 ？OK， 老铁们啊，这样我再给老铁们看一下子这双鞋有多弹啊！穿着你说能不舒服吗？没毛病吧？还有，来这样，拿着。我给老铁们看一下子里边，能看到吗？看好了，老铁们啊！来看着兄弟们，海玻璃鞋垫能看到吗？因为是秋天冬天来了，给您加厚加高，能看到吗？你看我们的鞋垫都比别人的厚，能看到吗？能不能看到？是不是特别的舒服？而且来看好，来看里边，别和马屎一样，马屎平面光。来看好，兄弟们啊！能看到吗？你看全是拉帮走线，咱们不是交粘的，能看到吗？给不给你？牛不牛逼？还有多少单？还有26单，这样最后26单，多一单我不多加，谁抢到谁的，能听懂吗 ？OK。
这个过了。